对对对，这句话是真的，什么都占齐了，老天爷是真的会嫉妒的。所以说我感谢命运吧。哎，我跟你们说一件事情，分享一件事情好不好？2020年的时候，我妈妈那个时候检查出来就是身体不好，然后所有的医院就说我妈妈那个情况不好，所有的这样讲。然后当时有医生就说，他说让我们不要给我妈妈治疗了，然后就放弃，就这样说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说不行，我说这是我跟你们分享我生活当中真实的事情，我自己身上。因为那个时候我也刚离异嘛，然后19年离异的，然后20年的6月份我妈妈检查出来身体不好，我到了我们就是县级市和地级市医院去检查了，又到我们四川省最权威的一个华西医院，我相信你在网上都能搜到，还有那个肿瘤医院，我就去，然后那里的医生都说就摇头嘛，就这样说。然后我就跟我哥哥商量，我说问哥哥怎么想，哥哥说你说怎么说，我说那砸锅卖铁要给妈妈治，至少说要知道到底是个什么病，然后就已经是99.9%的肯定的，然后就让我们放弃，就是到时候人财两空。那我跟哥哥就想，就说父母把我们养这么大，什么都没回报，他们又没想到服务，然后突然一下这个晴天霹雳的，我们就接受不了，然后就说治，砸锅卖铁也得治，至少说我是20年离婚的，至少说医生说放弃了，没办法了，那就不治，我们就这样想的。然后后来6月份检查出来的，然后医生说让1个月又去复查，让1个月后去复查。我们6月份检查出来，我是7月份到的，7月份又去的成都，然后7月份过后去了过，他说等1个月，然后就是差不多9月份预约到9月份做的那个又一个检查出来那个报告也是这样说的，然后到时候又预约医生，我知道那个时候预约了一个医生300块钱还是几百块钱一个号，300还是500我忘记了一个号，就给我说了2分钟都不到就完了，报告看了过后2分钟说话，就进去看报告到说话2分钟不到就出来了，然后他也就说就那个意思嘛。后来又跟哥哥商量，然后我就问医生有什么办法，医生说你要么就保守治疗，要么就是做开颅手术，就这个意思。那后来我也把你们就是虽然都不认识，把我生活里面的不好的一面分享给你们。然后后来那个我就一直想，我始终不相信我妈妈就是这个病，你知道吗？她说疑似99.9%，那就是还有0.01%的机会不是，对不对？那我始终就不这么认为。那后来我就他说要么保守治疗，要么开颅手术。那他说开颅手术风险很大，因为可能就是下不了手术台，也有可能就那个叫啥。